脂肪腔它很单纯，它只要是能够取得脂肪，就可以利用这个器具回注到自己的身体里面。那当然，现在取得脂肪有很多的方式，像胸部这种比较大规模的填充，那我们就需要机器的辅助来有效的降低手术的时间。那现在抽脂的机器当然有很多种，琳琅满目，从我们传统抽脂、水刀抽脂、微缩抽脂到雷射溶脂都有。那我自己的使用经验上面是比较倾向微缩抽脂这个部分。那微缩抽脂是什么呢？它其实就是一个超音波的辅助抽脂机器。那它的钛金属探头呢，会发出超音波去这个震荡这些在脂肪小叶里面的水分的气泡，把它震破。震破之后呢，脂肪就从脂肪小叶上面掉下来。我们把它抽取出去，离心纯化之后，回填到你的胸部去。为什么要选择微缩来搭配脂肪腔呢？事实上就是，我觉得在做这个手术的时候，还是要两者兼顾啦。一部分是体雕的部分，因为微缩这个超音波抽脂的部分，它可以拿取到浅层的脂肪，所以在于身体雕塑上面，它的帮助是相当大的，而且可以恢复女生的曲线，还有她的自信这样子。那它抽出来的脂肪呢，因为超音波震荡的关系，对脂肪细胞的破坏比较小，所以它拿来填充的时候，其实它的存活率也是相当高的。那我们一般人担心的都是存活率不足的问题，那我自己使用经验上面，微缩抽脂是没有这个问题。